好吃吗？盯着一面烤黑了之后再换另外一面。橘子不寒凉吗？橘子皮烤完就跟陈皮一样，有很多的那个辛温的作用，而且有很多药效从橘子皮就渗透到橘子果肉上面去了，然后这时候孩子吃进去就可以起到这种作用。不烤糊了，就是要烤成黑黑的焦焦的，全烤黑的，烤成一个黑黑的，只要这个地方变黑了，然后就可以赶紧换地方，刚黑就可以。人间照亮的窗是一场野火，绽放中许的愿你都给你烤橘子呢，哥哥给你烤的橘子，你说谢谢哥哥。与漫长的岁月平淡丽江河。烤完的橘子是有点苦的。